禽、飞禽、鸟。禽是身上有羽毛、有翅膀的鸟，用翅膀飞行，用两只脚在地上行走。鸟没有牙齿。人们养的鸡、鸭、鹅是家禽，它们会飞，但飞不高，也飞不远。人们也养鸽子、鸬鹚。有些鸟，比如鹦鹉、画眉，成了人们的宠物。野外自由生长的鸟类是飞禽，它们会高飞，会自己做窝，自己觅食。禽类就是鸟类，鸟类身上有羽毛，有翅膀。鸟用翅膀飞行，用两只脚在地上行走。鸟没有牙齿。人们养的鸡、鸭、鹅是家禽，它们会飞，但是它们的飞行功能已经大大的减弱，所以飞不高，也飞不远。家禽和人类的生活紧密相关。人们也养鸽子，也养鸬鹚。有些鸟，比如说鹦鹉、画眉，成了人们的宠物。鹦鹉是有特殊的本领，画眉叫的声音很好听。人们养这些鸟是把它们当作宠物。野外自由生长的鸟类是飞禽，它们不是家禽，它们是在野外自由生长。这些鸟会高飞，它们会高飞，而且会自己做窝，自己觅食。禽是身上有羽毛、有翅膀的鸟，用翅膀飞行，用两只脚在地上行走。鸟没有牙齿。人们养的鸡、鸭、鹅是家禽，它们会飞，但飞不高，也飞不远。人们也养鸽子、鸬鹚。有些鸟，比如鹦鹉、画眉，成了人们的宠物。野外自由生长的鸟类是飞禽，它们会高飞，会自己做窝，自己觅食。全世界的鸟类有近1万种，绝大多数的鸟是野外自由生长的，自己做窝，自己觅食。鸟的样子好看，叫声也好听。它们的食物包括花蜜、种子、昆虫、鱼等等。最小的鸟是蜂鸟，最大的禽是鸵鸟，跑得最快。羽毛最多的鸟是天鹅，最凶猛的飞禽是鹰、雕、鹫。飞行最快的鸟是雨燕，飞行最远的鸟是北极燕鸥。飞行最高的鸟是兀鹫，翅膀不动在天空中滑翔时间也最长。全世界的鸟类有近1万种。家禽种类不多，绝大多数的禽，绝大多数的鸟是野外自由生长的，它们自己做窝，自己觅食。鸟的样子好看，叫声也好听。它们的食物包括花蜜、种子、昆虫、
鱼等等。最小的鸟是蜂鸟，最大的禽是鸵鸟。鸵鸟不会飞，鸵鸟在陆地上走，在陆地上跑，它跑得最快，在禽类当中它跑得最快。羽毛最多的鸟是天鹅，最凶猛的飞禽是鹰、雕、鹫。飞行最快的鸟是雨燕，飞行最远的鸟是北极燕鸥，飞行最高的鸟是兀鹫，非常凶猛的一种飞禽。它们翅膀不动，可以在天空中滑翔，滑翔的时间最长。全世界的鸟类有近1万种，绝大多数的鸟是野外自由生长，自己做窝，自己觅食。鸟的样子好看，叫声也好听。它们的食物包括花蜜、种子、昆虫、鱼等等。最小的鸟是蜂鸟，最大的禽是鸵鸟，跑得最快。羽毛最多的鸟是天鹅，最凶猛的飞禽是鹰、雕、鹫。飞行最快的鸟是雨燕，飞行最远的鸟是北极燕鸥，飞行最高的鸟是兀鹫，翅膀不动，在天空中滑翔时间也最长。认一认，读一读。鸟，一只鸟，一只猫头鹰，一只黑天鹅。禽鸟，飞禽，走禽，猛禽。水鸟，养鸟人，一石二鸟，鸟语花香。鸟，一只鸟，一只猫头鹰，一只黑天鹅。禽鸟，飞禽，走禽，猛禽。水鸟，养鸟人，一石二鸟，鸟语花香，鸟语花香，鸟语花香。鸟，一只鸟，一只猫头鹰，一只黑天鹅。禽鸟，飞禽，走禽，猛禽。水鸟，养鸟人，一石二鸟，鸟语花香。